亲爱的父老乡亲，大家好，我是长空啊。美好的一天在寒风中冻醒。昨天晚上下雨又刮风，现在最低温度是1度，最高温度4度啊，非常恐怖，从来没碰过这么低的温度。有时候感觉当条狗也挺不错的，它们看起来至少不怕冷嘛。看一下这个温度，1到4度。昨天晚上这椅子忘记收了，三个椅子全湿光了，现在连个坐的地方都没有。吃点辣，暖一下身子。南方御寒全靠抖，确实冷啊。还是煮点面吃吧，吃点热乎的。看我干啥？想吃是不？诶，想抢，接，好狗。今天这大河根本没法钓，风太大了。现在找了一个河岔子，这边明显风小很多，那个主河道那风太大了。这边下面刚好有个位置，在桥底下，就这里吧，这里避风，舒服。这地方一看就知道是老钓位，还有一包华子。哎，找底，看一下这边有多深。今天用一只5米4的杆子，主线是2.0了。这边没啥风，浪比较小，也不走水，可以用小一点的漂。这是9元的 BR01 日夜两用漂。还是比较灵敏的，找底打窝。一条小小的内河都有3米深，感觉有鱼的样子。开点饵料，今天多开点饵料，待会掺点酒米，打个窝，还是单开艰苦奋斗啊。窝子还是稍微要打一下的。这是带线的饵料，来吧，来吧，妥了。来吧，黄金大扳机。来了，哎呀，还以为是鲫鱼哦，一下炖2目，把我吓了一跳。来一条，放他一马吧。来了，不是白条喂，不是白条，不是白条，哎呦，扁鱼。漂亮，开张，过瘾，没上抄网，直接飞，漂亮，怎么说？我还想着可能是水土不服呢，结果他来了一条，可以。我的鱼护终于可以下水了，太难了吧！下，装抄网，让鱼群来得更猛烈些吧。来了，哎呀，小顿口，居然是白条。这么漂亮的一个口，又是白条，诶，不是白条啊，这是沙沟鱼吗？这不，诶，这是船钉，这船钉，
这边钓了3个多小时，效果不佳，现在换个位置。因为这个扁鱼，我下了鱼户还开了抛网，结果搞了个寂寞。现在的话，我先去镇上买点菜，买只鸡，再买点猪肉吧。因为基地那边是一点吃的都没有了，只有一点点青菜，再买点腊肉之类的。我的纸飞机呀飞呀飞，飞到了路当边，带我去看落日晚霞，还有开满花的田野。我的纸飞机呀飞呀飞，飞到了我的童年，那时的母亲还没长出白发。还是先钓鱼吧，钓完鱼再去买菜吧，打算选这个位置。黑狗，今天必须要钓到鱼。前方的路，小时候那时感受不到什么疼痛，还有停止才有的执拗，光着屁股跑去巷尾，站在门口跟他犟嘴，同样的歌谣我继续在唱会，这个池塘边的浪水听着我的小灵通，没洗完拖也和飞速的追，老爷看着他的小屏风，多年之后是你也积了灰，以为长大自己能够在天，原来如此渺小不着边，都推开门时发现心弯了边，桌上摆着那张再也回不去的老照片。风太大了，人都吹傻掉了，买了点菜搞饭吃吧，受不了了。这样的卤锅，红烧鲤鱼，油都结了。飞到了路当边，带我去看落日晚霞，还有开满花的田野。我的纸飞机呀飞呀飞，飞到了我的童年，那时的母亲还没长出白发，人群中如此耀。辣椒炒肉，生活奔小康，赶紧吃饭，等下马上要凉掉了。两个菜嘎嘎板正，就是天气太冷，凉得比较快，赶紧吃，赶紧吃。